各位同学大家好，那这星期我们要学习的歌曲呢是李明阳的首，也是这一波专辑里面的另外一首好歌啦。这首歌感觉上它是比较轻松比较愉快，它是有一些励志的感觉在里面的哦。那这首歌唱起来的话觉得心情会好多了，那也一直在奉献啊，一直在社会上打拼啊的种种的感觉啊，把它写出来。所以人要知足啦，叫人家啊要励志我们啊，不怕吃苦，什么事情都看得开啊。一首也是蛮轻松的蛮励志的歌曲，叫做熊喝喵。那我们现在很快的速度把我们的歌词跟段落来跟大家讲一下齁。人生数十冬，志气半迷茫，命运拢无共，何必人比人？好过咱珍惜每一天，心肝毋通贪，歹过咱也免来怨叹，天公会斗三工啊。斗三工就是斗帮忙的意思啦齁。接下来一个小节进入我们的副歌，来进副歌了哦。虽然不是开好车胜过双脚行，虽然不是大厝埕风雨也免惊，各行各业好业善结，厝内平安就是上好命，经过一天赚一天，心情放轻松。关于吃好也吃歹，知足心自在，一生快乐笑嗨嗨。这第一段，第一段唱完之后呢，就是一堆的间奏，间奏完之后一个 repeat 的符号，来我们回去 repeat， 哎，在这里从头，那就给他写间奏从头。那第二段呢，一样的再把它唱下来，一样唱到笑嗨嗨。这是第一个秋嗨嗨，那我们现在是唱第二段嘛，秋嗨嗨就找到二第二段这个地方来了。好，四个小节，四个小节，一二三四四个小节间奏完之后 Sinner 我们要跳回去我们的这里副歌，两段唱完四个小节间奏跳回去我们的副歌，再继续唱，唱下来唱到我们的最后面这个 code 的符号秋嗨嗨的在这边，然后再把最后一行把它唱完，两段半哦，再加最后一行啊。经过一天赚一天，心情放轻松，关于吃好也吃歹，知足心自在，一生快乐笑嗨嗨，结束。所以这首歌的段落呢，它总共就是两段半加后面那一大句，两段半加后面那个大句哈，这就是我们的歌词及我们的段落。好的，来接下来呢，我们把旋律呢慢慢的一句一句给你带上来了哈，准备要跟上来哦。啦哆哆啦咪啦，啦嗦咪咪哆啦，调八度。啦哆咪瑞哆瑞。咪嗦咪哆瑞咪哆瑞，拉咪拉嗦拉嗦拉咪拉，嗦拉哆瑞咪，瑞拉哆拉嗦，拉嗦高上去，低下来高上去，瑞拉哆拉嗦咪嗦咪瑞，好，接下来嗦。嗦嗦啦咪哆啦啦啦，嗦啦咪，嗦啦咪哆啦啦啦，然后一个小节间奏，要注意哦，不要抢拍哦哈。来进入副歌，嗦啦啦啦，嗦啦哆哆，啦嗦啦嗦嗦嗦瑞咪，下面一行。哆瑞瑞啦啦啦咪瑞哆瑞，嗦嗦嗦咪咪啦，
咪瑞咪瑞瑞，拉嗦拉嗦嗦，咪瑞瑞瑞咪滴的啦啦啦啦，滴滴滴滴高，啦啦啦啦嗦，拉哆拉咪哆，拉哆拉咪哆，拉哆拉咪哆。拉嗦咪拉，下面一句嗦咪嗦嗦咪瑞咪，再来瑞哆拉嗦咪，瑞哆拉嗦咪哆哆咪瑞，嗦嗦哆拉嗦拉。接下来哦，嗦嗦嗦咪瑞哆嗦拉。嗦嗦嗦咪瑞哆瑞哆嗦啦，好，这就是我们的一段啊。若是想喜欢旋律，多唱几次的，要标准一些的，可以滑回来啊，多听几次，多唱几次哈。那我们准备进入下一个步骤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把歌词一句一句慢慢的给你带上了哈，来。人生所在，所在，人生所在，当志志志气，志气伴美梦，命运拢无共，何必何必人，何必人比人。拉咪拉，好过咱珍惜每一天，心肝唔通贪。歹过咱也滴的免再去哩，歹过咱也免来怨叹。天公天公的天公的斗，天公的斗三更。一个小节小间奏进入我们的副歌。虽然不是开好车，拉嗦拉嗦，先过双脚行。虽然不是大，不是大，这三个音是低音的。虽然不是大，虽然不是大厝埕。风雨也唔惊，风雨也唔惊。有没有觉得这句很顺？很顺，对不对？风雨也唔惊。好，那现在老师就是因为这个太顺了，会让你唱错。来，你再注意听了、哦，嗦嗦嗦咪咪，风雨也。红火呀，红火呀，所以是往下跑的。这句特别给你声明：红火呀，唔惊，知道了哈。好，接下来，各行各业，好业三家，厝内平安，低的，高的。厝内平安就是上好，就是上好命。行过一天，拉哆拉咪哆。行过一天，叹一天，叹一天。注意听哦，这句哦，这句又是很容易唱错的、哦。行过一天，叹一。叹一，行过一天，叹一天，哎，所以啊，有的音很容易让你走音，你要注意哈、哦。风雨也唔免惊啊，风雨也免惊，跟这个行过一天，叹一天啊，这两句要特别注意。来，我们先给你这句再给你一次哈，风雨也唔惊哦。风雨也唔是往下，
红火也唔惊。很好，接下来，哎，换这句，这个比较会错误的老师都先特别哈，再一次的给你复习。拉哆拉咪哆，行过一江，高上去，行过一江，叹一江，叹一江，拉嗦咪拉，怪怪的哦，有没有感觉？来听好哈，行过一江，叹一，行过一江，叹一，再一次，行过一江，叹一江，哎，很好，来继续往下看了。嗦咪嗦，心情放轻松。再往下调，关于家，关于家，关于家，好也家歹，地久心自在。来，最后一句了、哦，一生快乐笑嗨嗨。最后一句，再一次。一生快乐笑嗨嗨。好，这首歌呢，它虽然轻松愉快简单，可是老师特别点的那两个地方啊，是很会走音的，所以我们在学就要赶快把它奠定这个基础，把它打好，免得你唱习惯了，自己在听着在唱很习惯了之后，你就改不过来的、哦、好，这就是我们的歌词的部分啊，多听几次哈、哦，多练几次哦，不要因为好唱太简单了，你又把它走音了。好，进入下一个步骤，来原唱啊，我们跟着李明阳原唱来唱一次哈、哦，来。下音乐，来喽。人生数十冬，志气伴美梦，命运拢无同，好比人比人，好过咱珍惜每一天，心肝唔通贪，歹过咱也免来怨叹，天公会斗三工。一二三四，虽然不是开好车，胜过双脚行。虽然不是大厝顶，风雨也不惊，各行各业好业善吃，厝内平安就是上好命。行过一天赚一天，心情放轻松，管伊吃好也吃歹，知足心自在，一生快乐笑嗨嗨。OK， 哎，这就是我们的一段啊，这是原主唱的，你可以前面的步骤练好了之后，可以跟着原主唱多唱个两三次，整首歌很快就可以上口了哈。好，那接下来又是准备进入最后一个步骤，让你自己来练习了，让你自己来练习咯。好。好的，来最后一个步骤呢，我们的纯粹音乐让你自己来练习了。我们现在要下音乐咯，请注意了哦。
好的，来，这就是我们的一段了哈。那跟着音乐，跟着歌词，跟着歌谱，慢慢的多听几次，多练几次，整首歌很快你就把它学起来了。这首歌也是李明阳的最新专辑里面的另外一首好歌《熊和喵》。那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们今天的上课的课程时间就到这边就好了。下个礼拜见了，各位同学，拜拜了，下个礼拜见。